今天呢就讲第12篇的痰饮咳嗽病。这篇原文呢，主要是讲痰饮病，是痰饮病这个专门一篇来讨论的。至于咳嗽呢，它是痰饮病里面的一个症状，多数出现在呢这个支饮或者是狭义的痰饮病里面，所以它不是一个病。咳嗽上气病篇它会详细讨论咳嗽上气，所以这里呢就是痰饮病的一个症里面的一个症，它不是一个病。所以主要就是讨论这个痰饮病。那么金匮里面讲的痰饮，是不是我们现在概念当中的这个痰就是稠浊者？我们后世的概念呢，就是稠浊者。我们现在的概念是后世的中医医家认为稠浊者为痰。痰其实是水液经过阳气的熏蒸以后变成稠浊的，所以呢稠浊者就为痰，清晰者就为饮。刻出来的痰是清晰的，有起泡沫的，或者是白而浊的，那么这个是饮。更清者就为水了。那么金匮讲的痰饮病究竟是不是我们现在概念当中的稠浊者？我们来看看痰字的含义。首先我们来解释一下这个痰字的含义。痰最早呢是见于《神农本草经》。本来《神农本草经》是4大经典的著作，但是现在就给中药学代替了。那么最早呢，这个病字头的痰是见于《神农本草经》的巴豆，他讲到巴豆有可以治疗流饮痰砒，第一次见到这个病字头的痰。那么这个痰在古时候是作为淡，它的痰跟淡的含义是相通的。这个淡呢，三点水这个淡呢，跟这个三点水一个沾字的淡又是相通的。那么这个淡三点水一个沾，这个淡它的意思是什么呢？是水液淡荡动摇，在湖里面江河水里面淡荡动摇，水液动摇的意思。所以在我们这个中医的书籍里面，历代的中医书籍，有的人将这个痰饮呢当作写为是淡饮的，有的书呢写为是淡阴的。为什么写淡阴呢？因为饮为阴邪，
所以又叫做淡阴。有的书呢，它写作痰阴，就有几种写法。同学们如果以后看书的时候看到有3个不同这个称呼的，都是属于这个痰饮。因为这个痰是水液荡荡动摇的意思，所以我们可以想象经会里面所讲的痰饮，它是指稠浊者还是清晰者？清晰者，清晰者，或者是更清者啊。所以这个痰饮呢，实际上就是指水饮。实际上是指水饮。那么这个水饮，唐慧琳啊，他写了一本叫做《易学经音义》一本书，他就专门讲经典著作某一个字、某一个词，它的含义是什么的啊？唐慧琳写的，他说：“淡阴乃胸上液也。”是胸膈上的水液。他说淡阴是胸上的积液，经方呢多着淡饮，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痰饮实际上是水饮了啊，清晰的，不是我们现在概念当中刻出来的稠浊者。经会里面它没有这个刻痰的名词，没有这个，都叫做什么呢？叫做浊土，浊，或者是浊土咸沫。它不称痰，叫做浊土啊。浊土就是实际上这个跟我们现在概念当中的痰呢相类似。这个是痰的含义。那么什么叫做痰饮病呢？概念，痰饮病的概念。痰饮它是由于人体在其他病变的过程当中产生的水液停留于局部引起的病症，它是其他疾病由于影响到人体水液的代谢。同学们，大家还记得吗？人体水液的代谢跟哪些脏腑的关系比较密切呢？肺、脾、肾三焦，是吧？由于其他疾病影响到这些脏腑的功能失之了，就影响到水液的代谢。水液的代谢失之了，不能够正常的排泄了，就引起呢水液停留在局部。注意这个局部2个字，局部，它不是停在全身啊。如果水液停在全身，会引起浮肿的，那就叫做什么病了？水肿病。所以呢，痰饮病跟水肿病的不同点就在于，水肿病是全身的水液停止，那么痰饮病是水液停留在某一个部位而产生的病变，就叫做痰饮病。那么这个痰饮，它是
某些疾病的病理产物，是吧？比如说这个胃肠病，慢性的胃肠道疾病，它可以引起呢这个水液的代谢失智，于是呢就会产生水液的停留，所以它是某些疾病的产物。可是当它形成以后，它又是可以产生很多病症，所以它又是一个病因，它既是病理的产物，又是痰饮病的病因，这个就是痰饮病了。那么经会讲痰饮病，由于水饮停留在局部，所以水液停留的部位不同，它就会产生不同的症状，是吧？于是呢，痰饮病呢就有广义和狭义之分了。广义的痰饮病是指呢，凡是水液停留在局部而产生的病变，不论你停留在哪里，你停留在这个部位产生的病变就叫做痰饮病。它包括停留在胃肠道的狭义痰饮，停留在血下的咸饮，停留在皮肤肌肉关节的溢饮，停留在胸膈的滋饮，这个是广义的。狭义的痰饮病呢，就是这个，实际上就是指饮血停留在胃肠间的病症，由于它的停留而产生一系列病变，这个就是狭义的痰饮病，是指胃肠道的，停留在胃肠道的。这个呢，就是狭义痰饮病和广义痰饮病的区分。下面呢，我们就来介绍痰饮病的成因、辨证和治法，以及它的预后。第一个是成因。第12条原文：夫病人饮水多，鼻暴喘满，凡失手饮多，水停心下，甚者则积，微者短气。脉双弦者寒也，皆大笑后散虚，脉偏弦者就饮也。这条原文呢，它就讲到痰饮病的病因、成因，包括病因、病机，症状会产生什么症状，那么夫病人饮水多就鼻暴喘满，这个病人是指什么呢？就是有其他病的人，比如说这个有肝硬化腹水的、肝硬化的，有胃肠道疾病的、有肾病的，有这些人呢，或者是肺部有病的人，长期哮喘咳嗽的人，这些都是或者是其他病的人。那么由于他其他脏腑有病，他呢由于脏腑之间存在着这个生咳成捂的关系，比如说肝脏有病，你说会不会影响到脾胃呢？会的。所以呢，肝有病，它也可以出现脾胃运化失之的症状。
像这种肝有病的人啊，就是指有其他病的人，包括其他脏腑了，包括肾了啊等等。如果他有病，影响到水液代谢有关的脏腑，这个时候呢，如果饮水太多了，鼻暴喘满，你饮水太过多了，就容易产生一时性的暴，就是突然啊，鼻暴喘满，这个暴就是突然鼻暴喘满，就是突然会产生呢气喘和胀满，是指哪里胀满呢？饮水多会哪里胀满呢？胃脘胸膈这里会胀满，同时呢，由于水液停在这个胃脘呢，就会影响到人体气机的上下出入。我们知道，肝在人体的哪一边？肝气啊，左边；肺呢，在右。对了，肺气要下行，肝气要上行啊，所以右下左上人体的气机。如果现在水液停留在胃脘太多了，你喝的太多了，就影响到人体的气机的上下出入，尤其是肺，于是就会产生一时性的突发的气喘，腹部胃脘不胀满，是吧？这个是其他病产生的症状。那么痰饮病呢，它主要的这个脏腑呢，最重要的是脾胃，因为脾主运化水湿的，所以重要的问题在于中间那一句：凡食少饮多，水停心下，盛者则忌，为则短气。啊，食少。食少是什么意思呢？为什么这个人会食少呢？就是因为这个人脾胃不好啊，脾胃虚弱，运化水湿的功能失之，食少，而饮水过多，这个饮水太多了，那么脾胃呢就不能够运行这些水湿，不能运行水湿，就会引起呢水液就停留在胃脘，于是就会产生因为水饮的停留而产生症状了。第一个，盛者则忌，就是说水液停留比较多的、严重的，就会产生心下悸。这个心下悸呢，有两种临床表现。第一种临床表现是心下，就是胃脘部呢跳动感啊，水液荡荡动摇，在胃脘部啊，尤其是坐着喝水，然后躺下去的时候，就会听到在肠啊、胃脘部啊就会作响了，咕咕咕，就是作响啊，产生心下悸。第二，水饮它可以上逆，影响到什么呢？心脏，所以水气凝心，尤其是躺下去以后，它就心跳啊。盛者则悸，悸就是包括胃脘部的跳动、水液跳动，还包括心悸。同学们要注意，凡是病人说来看病的时候，他说我躺下去的时候就会感到心跳和气喘，你说这个是实还是虚？实症。对了，这个是实症，是水饮内流，一躺下去以后呢，水饮上逆，阻塞气道，或者是水气凝心，它就产生心悸气喘。实症一定要祛痰啊，不要乱补
补了，反正它水饮不去，是吧？所以要问清楚这个肾者之气，微者短气，轻微的，如果水气比较轻微的，就会影响到人体气机、肺、肝这些气机，包括胃气的下行等等，它就会影响到气机的升降出入，于是就会产生短气。短气实际上就是呼吸呢比较短促，不是深长。正常人的呼吸是比较深长的，它是呼吸比较短促，这个就是短气的。盛者则气，微者短气。所以从这条原文呢，我们就可以看到，痰饮病跟哪个脏腑的关系最密切？脾胃，是吧？尤其是脾的运化功能。那么是不是跟其他脏腑没有关系了？不是的。他这里呢，张仲景只是强调脾很重要，因为脾为生痰之源，是吧？肺为除痰之器，所以呢，他强调痰饮病跟脾胃关系最为密切，其次是肺，还有肾、膀胱以及三焦的输布水液的功能也有很大关系的，千万不要忘记了这个就是痰饮病的病因、成因。